关公嘛。咱是关心台湾的社会，为地方传统，看见未来。大家好，我是常常带老外洗菜之爱的少年阿公。啊，我是爱听故事、写作歌的神力。耶、yeah, ，又回来我们台湾公嘛巡回台湾。好啦，今仔日咱个来个啊 ，Number Six 第六届巡回演出咯。对，来个台南关田家啦，大旗乡。爆炸。耶、yeah, ，好。这里很特别，这里产了很多的芒果啊，然后很多的一些在地农特产品，所以我们现在在这个说唱的现场呢，是在一棵芒果树下。对啊，这场是什么品种啊？你刚刚说黄色的啦。哦，违建的啦。哦，违建哎，现在正在开花的时候啦。嗯。对，那这里呢，其实非常多的很特别做产季调节，所以这里吃的芒果呢，因为水质比较少，所以特别的香甜，相对其他地区哦。各位喜欢芒果的人，记得大旗这边的芒果，跟人家品前品种不一样，而且大旗的旗是哪一个旗？哦，一个山在一个奇怪的旗啦。哦，长旗的旗，这样你可以讲吗？也是哈，长旗可以哦。Okay、哦，好，那所以我们这一集呢，其实为什么会来到这？当然就是谢谢我们的艺农号的阿威。阿威是谁啊？阿威其实网络知影是建瑞，但是你若去社区讲建瑞哦，没人知道啦。对哦，所以以前叫做阿威啦，吼，在地人拢叫阿威。但是后来呢，妈妈说要改名字，啊，改啥？就变建瑞啦。哦，听妈妈的话，哎，没有错啦。对哦，但是因为变建瑞之后得了好多的奖哦。哦，哎，包含未来大人物啊，多大希望？哎呀，社区营造奖啊等等哈，现在上了很多社交媒体啦，或者是说这个网络的媒体，或者是听说一直在这个现在这个场地一直在做市集很多活动。其实它这个做很大的，然后还有教学啊、教育啊、食农教育啊，或者是这种乡土，包含哇，我记得我认识他的时候，他分享说这里用一些管子啊、保特瓶啊等等啊，做一个像火箭一样的。这小朋友应该超爱这个东西啦！哦，真的会飞上去的那种。真的，那个超厉害，我自己都很想玩。可是我不知道今天有没有机会玩了、哎，原来讲到舞弊呢。哎，没啦，这家预约好不好？预约。听说他这里开始有很多人慕名而来预约，然后来这里把自己的百年碾米厂，然后呢，变成是一个文创农创的空间。好、哦，所以大家慕名来到这个小村落，这里缺很多年轻人。但也因为年轻人，哎。艺农号在这里聚集，也要谢谢台南艺术大学就在隔壁，非常鼓励小朋友都在社区实习。对，那这一段历程经过呢，事实上当然要邀请本人来直接讲比较对、啊。哦，我们想要分享，来邀请一下我们艺农号的建瑞， yeah, 来欢迎建瑞。阿威有老唱歌，我难免蛮爱跟唱歌。歌手面前不可以。慢啊，你慢啊，你。来，过来一下。好。我们现在呢，跟我们在这个 podcast 的现场呢，是我们的建瑞啦，好，艺农号的创办人之一。好，那我们的建瑞呢，在现场，建瑞跟大家打个招呼吧。嗨，大家好。啊，真好，真好呢哦。对哦。那建瑞线上有20,000人。有、啊。对，真假进高峰会了哈。哎、好了，订阅分享的同时呢，也跟大家介绍这个。我们这个台南关田大旗乡的这个艺农号这边，为什么要叫艺农号？为什么这里当时创办理念是什么？对啊，俺家在的是种山药嘛、啊，所以果农嘛，山脚的关田连江，然后就是有很多农夫嘛，对哦，啊，我是艺术大学，我嘛是设计而已，所以，对，啊，我刚刚叫做艺农啊，是在地里种头种艺术，所以跟艺农是安尼来的，所以农夫就得种嘛，有种艺术，所以你专长是。我耳根叫呗，无怪只那去拢水对，对啊，所以各位年轻朋友们，其实大学念的很多东西你未来有一天可能真的用得到，一定会可以投入社区，没有用不到的经验、啊。真的，就像校园拿工，虽然是念气管行销，但是会来种田、哦、但是种田过程里面还现在要透过菜市场导览讲农业、哦。你这样讲不就换我了？哎、欸，其实我虽然就是爱唱歌，唱歌佫会唱出安尼，变台湾公嘛，甲大家人安尼。朋友，咱在地故事，所以声音刚买在投入社区哦。有啊，董亮子他心情好的时候就会变很多歌曲送给各位、哦。不是心情好了，是讲话好听哦，心存善念哦。对啊，你一定跟我讲话要有艺术。然后这样我就开始写歌。是用音乐写日记。然后建瑞呢，学建筑的，但是现在学了很多设计，包含很多社区营造的投入，然后让很多的农夫开始也学会种。设计艺术了，对啊，你从那个从艺农号这边慢慢走进来，到我们这里的也算是一个社区活动中心吗？这是另外新的活动的据点哦，一个活动的据点。
所以咱有你就来到三江，咱就开始来整理。你像你这大饼，这棚架跟别人长得又不一样哦。真的，对对对。两个是很咸现成的，啊，你这是还有经过设计的。对，特别去建啊，去找这个模啊去做的。嘿，哎呦，不同款。冻偌久的？才冻偌久？冻偌久？嗯，卖看天公伯，我讲冻偌久。天公伯啊，拜托一下，我连工哦，拢甲你拜拜咧。有拜有保庇啊！咱台湾就是出侪台风这，嘿啊，拢会影响着。啊，我嘛唔知最近那风台拢走来台南。啊对吼，今嘛拢无走宜兰哦，拢会向个个转走来南部。啊，刚好好，那刚好现在讲一下，像台湾公卖虽然是停了两年三年，因为疫情关系，现在疫情慢慢开始大家比较复苏了。所以这有什么疫情之后什么新的准备的动力啊，或者是一些新的想要做的事情、最近这两年拢准备啥？其实我砖头是讲甲砖头结合艺术嘛，一寡设计，所以规个砖头都要讲老厝古厝嘛。其实阮翻修足侪老厝甲古厝啦。原本拢无人住歹去啊，但是阮将家翻新了，变作是予大人囡仔当佚佗的所在。不止一间尔啦，阮遮其实有几啊栋拢甲整理开。所以规个砖头来讲，除了咱在地里遮生活真。环境变好以外啦吼，一寡外客来遮佚佗吼，嘛感觉真趣味。而且砖头耍到足欢喜了，两分钟行路去边啊，就是台南艺术大学。阮这个校就特别就是讲，规个内底拢是做些现代中国风的物件嘛，有百年的古桥。所以遮是足适合讲，互人来游览佚佗的一个砖卡所在啊。所以你唔惊欠人工嘞？阮遮就是讲。学生真多啊，都是跟科系合作就好啦。科系合作啊，建筑科合作。建筑我不记哦，阮家我家己虽然讲学建筑，但是阮其实有学音乐的。啊，我做在不同的艺术领域嘛，拍电影。其实遐你也有机会，你就是讲会当去连接啊。我嘛是感觉袂歹，以艺农号为中心的话，慢慢的拓散出去。对，安尼会使啦。会使，就是安尼讲。啊，艺农号有甲买落来。我一拿杯杯出来，我杯杯出来，怕你嘞！哎，做古的比较，哎，咱阿水来就做幸运啊！哦，哎，对啊，建设有讲到一个叫米甲，各位知影啥物叫米甲哦？在场的现场大家一定拢知啦吼。但是阮宜兰人讲米甲叫做 A B 间哦 ，A B 就是我们讲碾米厂，哦，在宜兰讲的叫 A B 间。但是在我们的高雄、台南南部这一带呢，讲的叫做米嘎，对不对？米嘎嘛，所以讲台语真有趣。而且我们今天的节目是有高雄腔加上宜兰腔啊。我真的是高雄腔，虽然这也是台南，但是我是高雄腔。可是这已经算是你确定要想要定居的地方呢？哎，是啦，我住我家在当啊。哎呦，太太啦，我太太家嘛北当，淡水人啊，我高雄人啊。所以把北漂，把北边带回来南边啊。以上是这个，一起共南奔啊，南奔，从台北奔下来，从淡水奔下来。啊，我算是伪北漂，伪北漂，真的有够伪的，伪的关系啦。对哦，来我来到这一切都还开心，还幸福吗？很舒服啦，这边生活很舒服，真的。我觉得有超热心的里长，真的好一百倍。对，真正。时阵照顾阮，村里较侪啦，互相啦，这也无互相，我多。要像安尼少啦。其实阮安尼走台湾循环演出啊，拄开始的想法就是想讲，互大家人知讲，是安那，咱会使去咱的古厝呀，会使耍十几年。台南遮会使耍，即马头一届熟悉阿伟，嘛要甲大家人熟悉讲。阿伟嘛会使走十几年，对，其实甲船长真正有真大个关系哦。爱甲在地人才会是大，讲跨世代合作最重要的啦。系啊，虽然少年人有足侪想法想要做，但是无在地人才是大支持，是绝对无可能好好做代志。真正要固定哦，一定爱知影在地资源、在地特色。对哦，好，啊，就讲到遮要唱啥物歌？你有歌？我现在有听到听什么歌？无啦，我叫你点歌你啊。刚刚有点啊，刚刚我有帮他点一下。刚刚小朋友也会唱的丢丢档，再可以。哦，丢丢档，来了。为什么讲丢丢档呢？分享一下，各位来过宜兰不？有啊，阿姨再来，有来过吼，有坐过火车来宜兰不？有啊，有哦，其实坐火车来宜兰是阮以前我读中正大学的家己啦吼，我迄当阵无雪山隧道。要回去厝的进程呢，其实我是坐上坐客运甲台北，搁坐火车回到宜兰时阵，差不多七点钟。吼，阮的同阿伯，迄香港拢用到香港，我搁伫台北啦吼。因为刚刚回家一段路是一段辛苦的历程，但是很珍惜回家的所有时刻啦哈。都是因为安尼，就讲这首歌曲对我们来讲特别的意义啦。好，来，好，安尼就甲阿伟当在唱一条丢丢档。啊，高雄唔知有崩坑无？
哦，那无，但美丽岛就这无汤诶。美丽岛就这无汤了。有咩台东有啦？有啦。台东有啦，有山都有啦，但是我唔知高雄有山无。咱捷运嘛无汤啊。好，火车行到伊就阿摩伊就流，还有无汤来，无汤的水伊就流流，东阿伊就阿摩伊就流啊伊就流落来。我老公火车，你爱讲嘟嘟，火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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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嘟嘟，我要坐火车，火车转故乡，故乡台南嘛。我是家己唱的，看到遐啦吼，啊，我要坐火车，坐火车，啊，来等待人，等待人，啊，看地，看地，看草，啊，火车行到伊就阿摩伊就丢，哎呦，梦汤来，梦汤的水伊就丢。关电什么站啊？关电站啊？关电站？哦，关电嘛，两电嘛，哦，两电，两电，两电，龙田，龙田，对，龙田站呢，然后就可以转客运。哎、欸，对，来到了我们大旗乡，谢谢谢谢。哦，哇，所以各位来这里旅游的时候，有很多的交通工具也好啊，其实来这里很方便啊。对对对，对，帮包车最快啊，游览车一台直接过来，对，就找翼龙号就对了。打个气头，对对对。然后而且这边离交流道非常非常近，对对对，开车也方便。嗯，哦，听说哎、欸，我们其实在这个网络上发现说翼龙号有很多很特别的一些，我、哦、发文说现在今天是二月多啊，哈，很像很多人慕名而来要来吃草莓。没练的，哇！现在是草莓产季，就对了。草莓产季，哇！所以这里有很多很多的一些有趣的，很多年轻人特别慕名来打卡了。啊，人啊，二月差不多，差不多了，真的。对，好，好，那这个建瑞呢？其实在这个虽然说这几年回来，从高雄啊来特别。把太太从淡水，然后一起迁到了我们的关田这边，哦，然后一起在这里生活很重要。其实这里有很多故事，这里来这生活过程，刚刚说很惬意，有没有一些比较辛苦一点点的，比较酸甜又苦辣的那种？对，你遇到最困难的事情是什么？当然我们在疫情这几年也是啊，因为我们也希望很多的外客游客能够有机会来这边走踏嘛，啊，我们可以服务他们，然后。疫情当然就会较辛苦啦，啊、但是所以就是这几冬两三冬疫情，阮就继续去建设社区，哦，真侪的古厝老厝吼，搁翻新起来，啊，让这个佚佗的这个，按讲一个范围愈来愈大啦，安尼算。对啊，那个歌红更有吸引力啊！对哦，对哦，所以既然建筑刚一直聚焦在这个老古厝的翻新啊，当然很多时候我们有句话讲说 ，old is new， 为什么呢？当所有今天所有东西都是新的东西的时候，想办法留下老物，我们才能够传承历史，进而延续文化的时候，但是怎么样转移这个传统的东西，变成是现代人可以理解的、而喜欢的方式？
就是我们现在建瑞这个团队在努力，跟这个村子大家一起在努力的方向跟目标啊。它越来越新哎，然后越来越让人家觉得很舒服的地方。没错，没错。好、哦，那最后呢，节目的尾声呢，事实上呢，我们环岛过程现在来到了从花莲、台东、屏东，来到了高雄，之后又来到了台南。台南。好、哦，那所以这一路上，其实老实说，达文公妈在巡回分享过程里面，我觉得我们真的学习到最多是我们自己啦，齁。对对对。包括我们在花莲这边的时候，这个叫浅草堂，一间在山口街，嘿，人家是台湾上大迄个有机的转作区啦，齁。啊，所以迄山口街是全台湾上第一名的。真厉害，真厉害！就去花莲，但是啊，种四十几担的迄个农夫啦吼，嘛得神农奖的啦吼。伊刚刚讲哦，其实爱土地的人非常多，但是少年啊，刚刚讲伊拢看袂着，跟他讲少年啊，好像都跑到都市去，好像农村都比较少年轻人。但是事实上，真的很多年轻人很关心土地的时候，但是我们都在自己的土地里面扎根，很少有机会可以到外面看看别人。听你安尼讲，我刚刚后盖家吼会出转，少年人拢变样，啊，少年人嘛。决定要留去吃，啊，搁招台北的来做某，你看。啊，重点是咱遮的时代拢叫支持的啦，吼。系啊，系啊，像迄，像迄，你只要有少年人，真正拢会考我啦。像迄，咱去台东的环山雅族，嘛是，嘛整个团队拢是年轻人，比咱较少年哦，嘛还袂超过差不多三十岁哦，嘛是安尼规定的，拢坐招会，咱拢无看到。因为咧，金针山休闲农业区的李署长二十几岁哦，李署长二十几岁，少年啊，当在考起来，嘛是透过设计的力量，设计师进入到农家里面，协助做一些看板啊、包装设计啊等等的，好拍影片。等等，其实透过实境解谜哦，哎，所以是很重要，跨世代合作啦，这是未来不管所有的聚落也好、部落也好、社区也好，都需要不同世代的人一起努力，是因为年轻人很多创意。但是我们需要很多的资源的时候，背后长辈们支持的时候，哎，更重要是现在讲地方创生要怎样。年轻人们，爱生哦，生哦啊、来建瑞啦，尴尬了，尴尬了啊啊！好了，自然就会生，自然就是美，好不好？那到时候就要开卡车了。哦，好了，这也是为什么我们其实学到很多的过程里面，其实爱要勇敢说出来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情人节不是只有那一天在过、哦，所以天天都可以是情人节的时候。真的，你讲出来，大家才知道说，哎、欸，真的有很多关心土地的人、关心社区的人，哎、欸，在我们的身边了哈。对，而且这正能量会群聚在一起。好，所以用说的、用唱的、我们等一下用创作的都可以了。斜杠青年，哎、欸，今天我们其实还有一位斜杠青年，嗯，那我们也是。本来还巡回演出搞咱这两个啊，那国家嘛，啊，即嘛咧，我们为大客，给少年人一个机会，给因家己吼，甲恁介绍一下。大客阿三，我们接下来欢迎啦，欢迎阿三，谢谢，来，谢谢，感谢少年人的音乐仙女，来，进来，我婆，大家好，我是那个从郊区走出的斜杠青年，然后我是。大 K 阿三，那我本身家里也是从事农业，在养猪这一块，那大概1000多头，那可能在南部这边没有办法讲，因为南部是很少，竞争量极低啦，竞争量极低吼，一共1000只，1000只的竞争，但是讲比价跟你比几十万年了哈。那当然就是说，有幸就是说想要了解说，土地在于怎么样的一个运作，才可以带动更多不一样的东西。那因为我本身也会到屏科大那边去借助很多的一个。学习，然后才了解到，哎、欸，台湾的农业真的是很厉害。然后再结合农业，要怎么去做到在地创生？刚好，哎、欸，家里那个仙女跟夏少良阿公都有这样的一个资源，然后想说跟着他们一起过来这边看，然后来到哎、欸、台南这边就发现说，哎、欸，有一个很像日晷的一个东西，日晷就是日出而作，日落而息的这样的一个概念，然后就刚好就看到一个山鸭掌在这边，然后就跟着哎、欸，看原本是在一个方向，然后。有阴影，然后跟着太阳这样转，那我们就也跟着这样去转，然后去做一个哎、欸、很好的一个 podcast 的这样的一个方式，我觉得哎、欸、真的是非常的轻松跟惬意在里面这样。对，其实阿三是第一届跟我们的环岛巡回了，对啊，这返乡青年回来，其实有当时吼有一些是。自己在家乡做的事情，但是没有机会看到别的地方在做什么的时候，不然就带少年人出来看看嘛。当这出来啊，所以不同的观点，一照做工程的啦吼，阿妈做，哎、欸、你妈做，这剃钢嘛，剃钢真搞，这剃钢，剃钢的会不会是也是生物学，帮动物装义肢啊？没有了、啊。所以阿三对于我们这个聚落刚走进来里面，除了说看到这种日晷感觉的移动演出方式之外，对，现在来到这个观点的、欸、第一直觉觉得怎么样？
从年轻人的角度，整个动线上都是非常的让人是非常赏心悦目的，然后整个空间感跟视觉的方面都有非常的用心在里面，觉得让人家一开始进来说，每一砖一瓦都感觉到用心了、啊。这不只是古厝，然后还是越走越慢。对，就是说在传承的过程中，我们要怎么去沿袭老一辈的经验，然后到现在的一个便利性，其实在这边都看得到。对哦，就是非常的一个让人家会眼睛一亮的地方。嗯啊、我嘛甲大家预告介绍一下，其实阿三呢目前单身中，你看阿加塞这些奶超够好用啊。因为刚刚有听到说，是娶了淡水那边北，那我可能因为我在宜兰嘛，所以我可能要到屏东那边再把人给抓回去，来找一个人口的平衡。不要，这当然是开玩笑话，你现在还是照缘分再走。文化的平衡没有啦。我们那天在布农部落那边的时候，布农族跟我们那时候在卢凯族，然后他说你在布农族你绝对出不去。对，因为布农族说猪就是钱，眼睛都会发亮，女孩子眼睛会发亮。那个以前的嫁妆呢，那个就是带猪了哈，有猪好说，有猪好说话，对不对？对对对对对。好，来，那那个仙女呢，这一次特别带我们这样一起来环岛过程里面，那对于这个在这边的分享过程里面啊，这些历程里面的一些心得也好，其实今天算第一次认识阿威跟我们的里长，然后跟我们这些长辈啊。其他我都不认识，文广我也不认识，但是这阿卫我也不认识。对，但是阿卫就是一副就是马上跟我说啊，你可以绝对可以来这边演出啊，然后什么都是很透懂的这样子。对哦，然后就发现到就是我本来以为我本来是以为在义同号演出，我真的就算调着哄嗓，我还是以为在义同号演出。结果我一个阿妈跟我讲，你懂哎。人放上你无听吗？人讲放上来吃，无我对你行，无我对你行。啊，都还为阿妈来无伫现场。系啊，阿妈竟然无去现场嘞，阿妈甲我指路的哦。啊，然后才知道说，这其实是别有洞天的，其实足快。阿伟做的不止甲迄间 A B 厅。那个做尽责尽责代志哦，活化很多老房子，然后让更多年轻人可以用不同的专长，可能有一天哦，会有100多间哦。那台湾你说我觉得冷霸感，再叫做冷霸间啊，有，被活化冷霸间住了。是。好，那最后跟我分享什么歌曲呢？那就遇水则发吧。有水鱼的生活会好过，土地种作好收成，搁一家。你若问阮，阮未来要做啥过？我会想要对农村做干爹。我想要对来做干爹，听故事写作歌。起来，大声唱出水底有残悲，唱出农村用心照顾土地。我要大声唱出咱的体会，有水有文化，生活上美丽，无烦无恼，身体拢无病。唱不完的资源，唱不完的歌，有水有新色。谢谢。希望大家找时间一定要来台南大旗，找一中号就可以玩到很多好玩的，而且会吃到最甜的芒果。对啊，20种品种，宰你更宰你算哦。耶，那如果喜欢我们的节目呢，持续追踪我们的台湾公妈呢，或者是搜寻少年阿公音乐仙女呢，台湾阿三未来也有粉丝页喽。台湾阿三是吧？我升级了。谢谢，谢谢大家。